那请周深老师吃一片柠檬吧。柠檬片好吃啊。有人说周深的嗓音可以驾驭任何风格的音乐，清脆如百灵鸟，哀婉似海之妖。但若你有幸听过周深所吟唱的古诗词，那么你就会知道宝藏周深的强大远不止于此。一首首原本就流传千古的诗词雅句，东方古诗词之魂韵，辅以周深绝美惊艳的吟唱，瞬间就让听者梦回唐宋时期那穿越千年的爱恋。那么今天我们就来看看周深那些将唯美古诗词完美融入现代流行歌曲的五大天籁之曲，一定会有一首深深的惊艳到你。首先是梅香如故，人生若只如初见，何事秋风悲画山。就是为人留一把香烟，茫茫岁月分不清何处是归期，恨不知心为人留一把香烟。梅香如故，周深和毛不易组合，从没有想过两人的声色可以这么的有对比度和故事贴近感。毛不易烟嗓带来的独特故事性极适合这样娓娓道来的歌曲，而周深独特的声线让听歌的人更多一份细腻的感触。这样的内敛到深刻的感情被毛不易和周深完整的表现出来，毛不易的副歌高音段和周深的歌曲前段完美贴合情感的层次，可谓恰如其分。然后是摸鱼儿燕秋词，问世间情为何物，直叫人生死相许。怎么理解这一句？我觉得15、16岁就能够写下这样一个名句，袁浩文非常有想象力吧，而且能够根据就是大雁的一个故事就联想到，可以说是流传到今大家都一直在问的那个问题，那么爱情或者是情到底是什么东西。我觉得通过这首词能够给我很多的画面，我希望能够通过音乐把它传唱出来。7月4号，周深参加经典咏流传第3季第7期并演唱情是何物。这首歌词来自金代元好问的摸鱼儿燕秋词，由刘卓作曲，通过周深婉转深情的演唱，仿若元好问复活，倾诉着离别之苦。情是何物整首歌非常耐听，充满了古色古韵，尤其很多句末的咬字与处理，直让人赞叹不已。还有愿得一心人，愿得一心人，白头不相离。出自汉乐府《白头吟》的经典，一直以来都被人们传颂着，并且以诗歌的方式诵读和传承。而如今因为有了周深演唱的《愿得一心人》，这段千古名句从此以后也将化为音符，让人从此可以用吟唱的方式全心传承白首不离分的隽永情感。胡同少年志将原本凄凉的《天净沙·秋思》赋予了新的生命。我又不是每个他，也别进城中浪花，不到心风起的手拉，仿佛渡过少离家，每把伞晒走天涯，眼里只闯出一把。周深用歌声编制一张网，京味十足的曲调
拉你进入旧日的胡同世界，抬头就看见那太庙和白塔，在耳边轻声诉说念白钟，看到百岁城墙沐浴着晚霞，城门墩的老人一弦一调，最后是光亮，莫听穿林打一声，何妨吟诉且徐行。这首歌曲给人无限的温暖和治愈，它的细腔每次听都会有不同的感受，它用光亮温暖人心，给我们传递正能量。周深的这些歌曲不仅仅是好听，也传递了对国风文化的解读。他的歌声很神奇，无论是现代歌曲还是古风歌，无论是悲伤还是喜悦，总是非常的适配，既能唱出少年的青春活力，又能唱出历经岁月磨砺的苍茫，也是他能唱这么多影视剧歌曲的原因。你最喜欢哪一首呢？我要开始吃饭咯，但今天有演出，为了保护我的嗓子，我把米一粒一粒的切开。米呢？稍等。不知道还敢不敢得上演出呢，我先吃饭，拜拜。啊，好安全哦。搞错了，再来。啊好饿好饿好饿，我真的好饿，好饿好饿好饿，我真的好饿。吃呀吃呀吃呀